中秋节即将到来，除了赏月吃月饼，许多人也会一起同乐烤肉。为了维护食品卫生安全，新北市卫生局前往辖内各卖场市场抽验中秋应景食品，包括了月饼、馅料、烤肉食材、食品容器、蔬果等等，总共抽验119件产品，其中一件水梨和一件百香果检出农药残留超标。陶思松是在那个梨果类禁用的农药啊，不得检出，但是检出了0.02 ppm 超标了，违反食安法15条规定。那另外百香果也是应景的，这些目前大家都会买的这些水果，那百香果我们抽验的结果，百香果是属于大浆果类哦，它不像小番茄是小浆果，大浆果的这个农药有一款这个分化力它是不准用的。两件不合格产品都已命业者下架回收并处以罚锾。卫生局副局长许超成指出，当中不合格的水梨残留的农药陶思松，因为含有有机磷剂，毒性高，要特别注意。陶思松相对的就是吃的如果真的误食比较量的话，其实它会头痛，然后会有神经相关的一些症状会出来，所以这部分是我们提醒大家，可能如果有状况的话要赶快去就医的。对于蔬果食用的部分，新北市卫生局副局长许朝成建议，即使是带皮水果，建议最好先清洗再去皮，确保食用安全。一定是要先清洗再去皮的。我举个例，哪怕是香蕉，大家可能香蕉拿了就吃了，那其实香蕉还是先洗一下，或是这个百香果先洗一下，再跟它切，起相对这个农药就可以弄掉，比较安全一点。至于不能去皮的青菜水果类，你就用那个流动的水把它冲洗。这次除了实体卖场的产品，也针对网络贩售商品进行抽验，大致情况都相当良好，也再次提醒民众采买商品前要检视标示，并趁早食用完毕，烤肉时也要注意食材保鲜，才能够开心安心过佳节。记者陈小旦采访报道。